关闭疫情导致全球进出口贸易受挫，本地成本提高给我国带来了负面影响。但是政府多管齐下应对通货膨胀，减轻民众生活费的压力，必要时会再调整政策。同时我国的经济复苏速度仍然符合预期。贸工部政务部长陈胜辉在国会答复议员提问时表示，由于国际港口拥堵以及货物供应链瓶颈等问题，导致我国进口消费品价格上涨。同时本地建筑业劳动力短缺，租赁需求强劲，也将导致住房通胀情况持续。不过政府已经多管齐下缓解通货膨胀带来的影响，包括让新元保持强劲，管控国内供应限制，扩大进口食品渠道，同时为我国低收入家庭提供帮助。Despite this rise in inflation, Singapore's economic recovery for the year remains on track. Barring a major setback in the global economy, GDP growth is expected to come in between 6-7% for the full year. 我国今年的通货膨胀率预估为2%左右，明年则介于1.5%到2.5%。